讲一嘴思念的茶，配一片故乡的话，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。欢迎收听《故乡生活台语诗》。赤查某，尾仔有时四界去，赤查某无骹行无位，伸手念人三支尾，无时嘛尾飞过溪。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，分享的是嘉义的顾德莎老师所带来《赤查某》。先入去，咱来听顾老师为大家所做的讲解。赤查某呢，就是咱咧讲迄个旋风草吼，因为伊花若是谢了，就会变做一支一支细细的刺，然后咱人若行过时，伊就会念着咱的三支尾。这就是迄个咱一物吼，伊要传宗接代的一种方法。因为伊无像迄个一般的芳花吼，迄个未芳的来甲伊炸伊的花粉吸落去，所以就用伊的即种方法，互人吼，甲伊炸去搁较远的所在，就会使搁生炭伊后一代。所以感觉这嘛是一个真特殊的迄个自然界的现象，所以特别甲伊写落来。尾仔有时四界去，赤查某无骹行无位，伸手念人三支尾，无时嘛要飞过溪。我小学3年进前，也是住伫嘉义市区，迄阵差不多嘛是拢听到台语，尾啊搬来眷村了，都拢讲国语啊。因为阮眷村是400户嘛，所以算做真大型的迄个眷村。这个眷村内底都差不多所有大陆迄边各省份的人拢有啦。你就是差不多拢用国语咧讲话，去校嘛是拢爱讲国语，所以就渐渐袂记台语要安怎讲。去台北嘛是拢讲国语啊，所以我有一阵真经拢袂记要安怎讲。你讲你讲出标准的，我有认真学，我有认真学。因为我是强迫家己讲吼，只要是阮的读册会的时阵啊，我就一定爱用台语讲。一直提醒家己，有个人也是咧讲国语的时候，我就提醒我家己一定爱用台语讲。尾仔有时四界去，赤查某无骹行无位，伸手念人三支尾，无时嘛要飞过溪。咱今仔日分享的这首诗所描写的赤查某，相信嘛是真侪好朋友细汉的时阵捌算过的实物。伊的学名叫做旋风草。所以去，咱来邀请实物专家涂妙仪小姐来为大家做一个讲解。旋风草其实吼，咱讲的旋风草是小花旋风草，就是黄色的花。大花旋风草是咱讲的赤查某啊，白色的花，所以是小可无啥共款。你若要甲分啊较幼的吼，其实爱安尼分啦。旋风草是原生种哦，是咱本土的。迄个大花旋风草是外来种，较早上头先以前是种伫咧高速公路骹，伊是甲伊当做园艺植物，甲伊种伫咧高速公路骹。但是高速公路无啥物迄啊，伊因为外来种伊就是无天敌，所以讲伊拖得足紧的，看迄个曼泽兰共款，伊拖足紧的。所以你即摆看到的白花是毋是甲即个原生种的小花旋风草
拍倒去啊。你足少看到黄花的旋风草吧？足少看到，伊的花较细蕊，伊已经互伊拍倒去啊。所以你这样变做讲爱去较深山内底较看会到旋风草，是讲即个土地是较无迄个外来种，你较看会到。啊，但是即个小花旋风草吼，咱本土即种旋风草吼，其实伊是伫迄个，因为足侪植物伊是有药用的嘛吼。而即个药用内底吼，伊是治肝炎的迄个肝炎，治肝的肝病的迄个植物，所以药用内底伊是足好的药用植物。啊，大花因啥叫做赤查某啊？你若行过吼，伊念着你的长裤，还是讲你的裙，还是袜啊？伊是毋是着念伫顶管，念条条？你转去着爱过来用掉，用掉了后是毋是着会当脱？所以足厉害啊！伊即蕊吼是骨力条一条一条，所以伊会当雕伫骨来的人，就是你会当雕过来所在。啊，你即摆即用拉起来对毋对？你家己用起来遮，用起来遮，伊就当脱。嘿，但是伊你会感觉讲，咱细汉阵无遐尼济嘛。啊是安怎？尾来伊串到逐位拢是，迄个是迄阵啊有一站啊是种伫咧高速公路骹。所以讲为什么咱足惊外来种？因为咱的本身台湾就是一个独立的迄个岛屿，所以伊的生态其实是完全独立的。伫生态上是完全独立，跟中国的无共款嘛。所以你看最近足侪迄个中国，不管是植物，还是讲树啊，还是讲即个果子，还是讲即个昆虫入来吼，无天敌，吼，这问题足大的是讲伊的生态就不平衡。不平衡，你就变成讲，就咱像咱那破病共款啊，你无伊的办法，吼，你变成无伊啊家医啊。所以讲，你看即个旋风草，伊是足不起眼的，伊无像即个大花旋风草，伊的花较白色吼，较明显。尾爷有时四界去，赤查某无骹行无位，伸手念人三支尾，无识嘛要飞过溪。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大医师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，顾德莎老师写诗，涂妙仪小姐讲解自然文史，洪昭文以及虎城小花蕊的译者庭恩吟诗，曾文溪电台制作，江苏主持。非常感谢你的收听，咱后一次再继续空中再会。